前朝画圣南宫雁失传100年真迹《九幽渡魂图》，1000两起拍，请出价。1500两，2000两。再高一点，再高一点，买爹的药还不够。3000两。这下够了，够了。3000两第一次，3000两第二次。且慢，这位公子有何指教？这幅画是假的。公子说笑了，这幅南宫雁真迹可是经多位行家长眼，行家也分高低。这幅画的造假者不是寻常匠人。谢公子，您这话从何说起？诸位，请看这处蓝色颜料，这叫水飞法，研磨出的颜料细如粉末。敢问掌柜，水飞法是何时出现的？这据说是本朝才有的手艺。不错，近50年内才出现的研磨法。南宫雁死了快100年，他用50年后的技术画画。那是谁仿的？鬼笔，鬼笔，那不是传说吗？消失10几年了，江湖早说鬼笔已经死了，只是坊间怪谈罢了，怎么可能真的出现？谢公子，鬼笔只是虚无缥缈的传说，怎能？我怀疑鬼笔就在这里。此人爱善用家舍的松烟墨，就在刚才，我闻到了这股味道。不过，诸位若是不信，当我没说。九幽渡魂图难得现世，想拍就拍吧。挤什么？对不住。松烟墨的味道，有点意思。这味续命草是假的，劣质干草染了色，药性全无。不可能，我亲手验过。你是画师，不是大夫，令尊怕是熬不过今夜了。欺人太甚，那么多银子，竟然换来一包假草，还有没有别的办法？求求您救救我爹！若有真续命草，或可吊住3天气，但这药价比黄金，满京城也难寻，老夫无能为力啊！唉，爹，我该怎么办？谁？送药的人。你是何人？千面阁，江湖上或许听过这个名字。里面是什么？真续命草熬的汤药，令尊喝下去能活3天。别急。你想要什么？珍宝阁拍卖会，这幅《九幽渡魂图》是你仿的，而且除了我们千面阁之外，还有其他人已经盯上你了。你凭什么说是我画的？别嘴硬，我们有自己的手段。真药就在这儿，你帮我做一件事，药归你。拍卖会的事，我替你抹干净。什么事？仿制陆云桥的这幅江山社稷图，我要你凭技艺和眼力直接仿。我连见都没见过真戏。陆云桥的画风、构图、用色习惯，都记在这枚画魂玉里。3天时间。再说一句，这幅画里藏着你看不懂的东西，你不用懂，只管画出来。如果我拒绝呢？令尊活不过今夜。你仿画，他活；你不仿，我走。3日之后，何处交货？城外白云观后殿第3根柱子下，只给你3天，多1刻都不行。3天，仿一幅从未见过的国宝。爹，你再撑3天。3天，先画构图。陆云杰的江山社稷图据说是全景式长卷，山川、
河流中锋用笔，山石转折处略带方折。谁？翰林兔画院谢行云，奉旨查案，开门。公子何事？听闻此处有位画师，技艺不凡，在下想求一幅仿作，送家中长辈贺寿。公子请进。你出多少银子？这画是你自己画的？练习稿不值钱。此画风骨胜过珍宝阁那幅《九幽渡魂图》100倍。公子说笑了，我一个小画匠，哪敢跟前朝美画比？作画之人心有枷锁，可惜了。可惜什么？你这种手艺，不该用来做那些见不得光的事。公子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，珍宝阁那幅画画得不错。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听不懂没关系，我只是来求画的。3日后，我派人来取《寒林平远图》，银子不会少。他知道是我，他没有揭穿，他有什么目的？鬼笔原来是个姑娘。3日后取画，那3天里，她会做什么呢？心有枷锁，千面阁催得紧，父亲只剩2天命，谢行云又盯上了我。3天后交给他那幅仿作，是引开他的视线，还是自投罗网？谁？是我，千面阁。画得如何了？一半，颜料缺一位石青，明天去买。不用买，我们用最好的。这种品相的石青，宫中才用。谢行云今天来找过我。我知道，他查松烟墨查到了这里。他认出我是珍宝阁那幅画的仿作，但没有揭穿。他是在钓鱼，用你做饵，钓我们。那我怎么办？继续画，3日后给他那幅《寒林平远图》，稳住他。我们的事不能停。如果我被抓了呢？你父亲还活着，真续命草只能钓3天，3天后你需要第2季。你们画完江山设计图，下一季要自然给你，别想逃。两边都是刀，我选哪边都是死路。公子查到了，珍宝阁那幅画的绢本用的是前朝旧绢，做旧手法极为高明，颜料、墨、印泥都是古法，只有水飞法那个破绽是唯一的失误，不是失误，是故意的。故意？那个暗款，你注意到了吗？画中右下角石缝里有一个极小的记号，形似青字，所以才说它是纸笔，留了名字却让9成9的人看不见。他不想完全隐藏，他想被认出，不朽被抓住。那公子打算？不急，3日后我去取画，到时候再探探他的底。文人清，好名字。3天之内仿出这幅字，楚随风的《秋兴复帖》，真迹在户部侍郎赵大人手中，我们不偷，你直接仿。楚随风被称为书仙，他的笔法不是单纯模仿就能成的，我需要看真迹。来不及，这是楚随风的拓本，字形结构都在，你要模仿的不是字形，是他的气。什么气？楚随风写这幅字时，正值贬官流放，满纸郁愤。赵大人最爱这种书中有泪的感觉，你懂了吗？书中有泪，这不是技法，是情绪。
仿完这幅字，换什么？赵大人的私人印鉴，他掌管着西南粮道，那枚印鉴很重要。上次江山社稷图还没画完，又来一幅字，你们当我是什么？你是鬼笔，能者多劳。令尊的第2季续命草已经备好了。我知道了，3天后交货。记住，楚随风的泪要让人看出来，但不能太刻意。楚随风，贬官流放，满纸玉愤。不对，这不是郁愤，这是犹豫。他说心有枷锁，楚随风的郁愤是外放的，我的犹豫是内缩的，不能用我的情绪去套他的字。写字的不是文人卿，是楚随风。这才对了，这个犹豫是我自己的。楚随风不会犹豫，但赵大人看得出来吗？公子，千面阁近日在打听户部赵大人的印信。赵大人，他管西南粮道，印信若是落到千面阁手里，公子的意思是，他们想动军粮？不止，印信只是钥匙，他们要开的是更大的锁。谁？文人卿画室送来的，说是公子定的仿作。进来。这个犹豫不是楚随风，他故意的。公子说什么？我说这幅字仿得很好，好到他故意留了一个破绽给我。破绽？哼！楚随风写秋醒赋时，满腔郁愤，笔笔决绝，不会有一个字是犹豫的。这个犹豫是他自己的。那他是故意让公子看出来。他在告诉我心有枷锁那句话，他听进去了，但他不打算改。那公子打算怎么办？赵大人那边盯紧了，千面阁拿到印信之前，我们要先动手。不错，陆云帐的神讯你抓到了7成。7成不够，真迹在翰林兔画院，若是有人拿来对比，不会有人对比。这幅画不是用来展览的。那用来做什么？你不需要知道。下一个任务，仿制前朝玉玺。玉玺？那是国之重器，不是画。所以我们才找你。你不是只会画画，你做旧、制墨、落印，什么都行。前朝玉玺的样式、尺寸、篆文，我都没见过。这是我们从宫中旧档里抄出来的，按这个刻。刻玉和画画不一样，我没有工具。够用了。他们连工具都准备好了，这是一环扣一环，我根本退不出。刻完这个玉玺，换什么？换你父亲的第3条命。前朝玉玺，用它来调兵。千面阁到底要干什么？好，非常好，连玉质的沁色都做出来了。玉料本身是新的，我用药水泡了3天，才有这种旧感。你比你父亲更厉害。别提我父亲。不提，但他右手的伤，你不想知道是谁干的？你知道？做完这票，我告诉你，父亲的右手是被废的，废了手就不能画画了，那是比杀了他还狠的事。说定了。
说定了。前朝旧玺于西南边军旧库中发现，依制当验明真伪，方可决定是否收归内库。父皇，此系乃儿臣麾下将士从旧库中寻得，若为正品，则应妥善保管，以防落入奸人之手。宣谢行云。臣在。你为翰林图画院首席鉴师，监管内府典藏，此系真伪由你鉴定。遵旨。玉料做旧的手法是文人清，沁色和真品几乎无差别，印文也刻得极好，但启禀陛下，此系为真。如何？但是玉质微瑕，非皇家正品。谢行云，你什么意思？前朝皇家玉玺所用玉料皆为顶级和田玉，无一丝杂质。此玺玉质虽好，但边缘有一处微瑕，说明所用玉料非皇家正品，而是次等玉料改造而成，故虽为前朝旧物，却非皇室正统之器。此言何解？启禀陛下，此系或为前朝某位藩王私刻，名虽为玺，实则名不正言不顺。若有人持此玺调兵，依前朝律法，藩王私玺，兵将可不从。臣只是据实鉴定，你这是信口开河。若有疑义，陛下可另遣他人复验。不必了，谢行云的眼光，朕信得过。此玺收归内府，非经朕旨意，不得动用。文人清，那处磨痕是你留的暗号吗？还是巧合？玉玺的事，谢行云坏了我们的局。他说了什么？他说玉质微瑕，非皇家正品，兵将可不从。那确实不是皇家正品，我刻的时候就知道。你是故意的。你们给我的图纸、玉料尺寸和印文都对，但玉质本身就有问题。图纸上标注的和田玉，市面上根本买不到那么大块无瑕的，我只能用次等料。算了，这件事暂时搁置，下一个任务。又来。三皇子要你仿一幅画。仿什么？这幅画的原作是三皇子的幕僚画的，内容是太子与边关守将密谋造反。三皇子要用这幅画构陷太子。让我仿这幅画？原作不是已经在了吗？原绘画的太差，骗不过谢行云。三皇子要一幅以假乱真的，让谢行云看不出是伪造的罪证。谢行云，又是他。如果我仿了这幅画，太子就会被废。哼，太子被废，与你何干？与我无关。但我若助纣为虐，日后谢情行查出来，3天之内画好了，你父亲的要继续；画不好，你知道后果。公子，三皇子那边有动静，他们找了一位仿画高手，要伪造一幅太子与边将密谈的画。仿画高手是谁？尚未查清，但三皇子放话出来，要让公子您亲自验画，且看不出破绽。有意思，这是向我下战书。公子要不要提前防备？不必，我倒是想看看这位仿画高手是不是他。公子是说文人清？若真是他，他会怎么在这幅画里给我留暗号呢？父皇，儿臣有本启奏。讲。儿臣近日得一画，内容骇人听闻，不敢隐瞒，请父皇预览。这是谁画的？画上之人，父皇应该认得。传谢行云。是。笔法是文人清，颜料绢本，做旧手法都是他的痕迹，但这幅画的内容是伪造的罪证。
这一笔不是失误，他在告诉我什么？谢公子，鉴定如何？这幅画是真是假？启禀陛下，这幅画臣一眼看去，有一处非常明显的破绽。什么破绽？此处伊文的笔法与本朝画风不符。这人的袖子画的是前朝样式，若是当今太子的密谈场景，不应该穿前朝的衣服。就这么一处？不止，还有一处。此处竹叶的墨色中藏着一个极其隐蔽的记号，情似伪字。这是仿画者留下的习惯性暗款。你是说这幅画是假的？臣只是指出画中的疑点。此画伊文笔法年代不符，又藏有仿家暗画，两处破绽叠加。臣以为这幅画并非真挚，而是有人伪造。伪造罪证，构陷太子。谢行云，你凭什么说那处暗款就是伪字？我看就是一片墨字。三殿下若不信，可请其他剑师复验。但臣以为，一幅画上同时出现年代错误和仿家暗号，已经足够说明问题了。够了，此事交由大理寺彻查，画作暂留内府，不得外传。文仁清，你故意在竹叶里留的那个笔锋，是说我在被胁迫吗？他看懂了，那个笔锋，他看懂了。谁？是我。三皇子那边失败了。谢行云说画是假的，他在竹叶里发现了暗款。那不是暗款。什么意思？那是我故意留的笔锋，不是伪字，是困字，人在框中不得出。你故意让谢行云看出来？我只是在画画，笔锋如何转折是我的自由。你的自由会害死你父亲。要呢？这是最后一次，下次再出岔子，文仁清，你就不用再画了。最后一次，不能再拖了。我要找到废父亲右手的真凶，然后带他离开这里。玉玺调动西军，字帖换取粮道印信，江山设计土里藏的地形。西军、粮道、地形，这是三路并进。千面阁要的是控制京城外围，不对，还差一样。光有兵、粮、地图，没有内应，打不进来。谁？是我。你在做什么？研究下一个任务。你们从来不一次性告诉我所有事，我只能自己拼。拼出什么了？西军、粮道、地形。你们要的是京城，但还差一样，宫中内应是谁？你不该问这些。我父亲只剩一口气，你们用他的命吊着我，却连谁废了他的手都不告诉我。你觉得我该不该问？哼，告诉你也无妨。你父亲的右手是我亲手废的。10年前，你父亲为我仿了一幅画，仿完之后他想退出，我说手艺留下，人可以走。所以你就断了他的手筋？不止，我还告诉他，若敢报官，你女儿的手也一样。杀了我，谁给你父亲续命？你比你父亲聪明，所以你不会做傻事。继续画，该你知道的时候，自然会知道。爹，是他，我找到他了。公子，千面阁下一个目标是宫中，有人看见他们的眼线在太后宫中出入。太后宫，太子生母早逝，太后并非太子嫡亲祖母，所以他们要动的是太子唯一的念想，他母后的遗像。遗像？太子母后薛氏的画像悬挂在慈宁殿偏阁，那是太子幼年丧母后唯一的寄托。若那幅画出了事，公子，宫中急报，慈宁殿偏阁失火已扑灭，但太子母后遗像被熏坏，画面多处破损。
果然，母后的遗像是有人故意纵火。臣已查过，火源在画轴后方，是进了油脂的棉线缓慢燃烧。不是意外，他们要毁了我最后的念想。谢行云，那幅画还能救吗？画面多处碳化，绢本质地变脆，寻常画师不敢动，臣需要一位高手。谁？臣不敢隐瞒，是一位隐于市井的画师，技艺远在翰林图画院众人之上。但此人身份特殊，臣需要殿下担保，事成之后不追究其过往。只要能修复母后寿像，孤答应你。谁？谢行云，开门，有正事。你来做什么？求你帮忙。你……太子的母仪韩像被人毁了，我需要你帮我一起修复。这是薛皇后的遗像。太子生母去世时，她才5岁，这幅画是她唯一的念想。碳化严重，有几处已经透了，需要从背面脱一层新绢。我带了2块老绢，年份和原画相近。这块行，纹理对得上。你怎么知道我肯帮忙？因为你虽然做仿画，但你骨子里是个真正的画师。看到一幅好画被毁，你比我更难受。他看透了我。开始吧。原画此处是一丛兰花，薛皇后生前最爱兰花。兰叶的笔法是本朝初期流行的双钩填彩。对，用淡墨勾出轮廓，再填色，不能用浓墨，会和新旧不融。你画兰叶时，习惯从叶尖起笔。是，从叶尖往下画，力道更好控制。我见过上几位画师，只有2人用这种手法，一个是我师傅，一个是你。你师傅是谁？已故翰林图画太前首席周明远。周明远，我父亲说过，他是本朝最懂画的人。你父亲文人博安？他怎么会知道我父亲的名字？我查过你的底细。查得这么清楚，怎么不抓我？因为我查出来的另一件事，你不是心甘情愿做仿画的，有人在背后胁迫你。那你查出来是谁了吗？千面阁，一个谋划已久的势力，他们用你父亲的安全逼你做假画、做假玉玺。你知道这么多，为什么不动手？因为证据还不够，我也不想让你当诱饵。他在保护我。这里原画的衣纹是点台法，你补的时候要注意墨色的干湿。薛皇后画像的衣袍用的是3流9染法，你补的这一块染了几遍？3遍，还要再染2遍才能出层次。用这个，我加了一点藤黄，色调更暖，和原画更配，比例刚好。你也会调色？我是剑师，不是画师，但看了一辈子画，颜料的配比我闭着眼都能说对。那你为什么不学画？一幅画若是被我鉴定为真迹，它就值千金；若被我判为伪作，这种生杀大权比画画更有趣。你不觉得可惜？可惜，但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路。你的路是创造，我的路是辨别，这2条路本不该相交，但现在相交了，所以我很庆幸。完美。你看这里，你补的蓝叶和我师傅画的蓝叶几乎是同一双手。别恭维我，要不是你磨的墨和配的色，我画不出这个效果。擦擦手，墨沾到手背了。你也喜欢兰花？我母亲喜欢。谢谢你。有一句话，我想了很久。什么？你的画是假的，但你的人，我要真的。这是……天亮之前要把画送回宫中，这些收尾工作我来就好。好。
千面阁阁主的身份我已经查到了，你父亲的仇我会帮你。谢行云，你是敌还是友？懿旨，他们要假传太后旨意废太子。谁？是我。昨天的话修得不错。你和谢行寻在月莲夜连被修话的事，我已知道了。你派人盯着我，我的棋子当然要看好。你想怎样？仿这道懿旨，内容是太子不孝，着即废除，改立三皇子，用你的手艺做成旧物，加盖太后宝记。一旦这道懿旨传出去，太子必死，谢生行也会被牵连。我若拒绝呢？这是当年废你父亲手时从他伤口中取出的骨片，你父亲右手关节处少了一小片骨头，至今下雨天还会刺痛。你若拒绝，下一片就是你母亲的。你敢动他试试？哼，不敢。你可以试试。你敢动他试试？哼，不敢。你可以试试。爹，娘，我该怎么办？公子，文人姑娘那边传来密信。3日，来得及。公子打算怎么办？两面出击。我去宫中见太子，你带人查太后宝系的下落，务必拿到印文。是。文仁卿，你再撑3日，3日后我把你和你父亲一起救出来。你怎么进来的？臣买通了后殿的一个小太监。殿下，三皇子今晚向陛下呈上了3样东西。第一，边关守将的亲笔信，信中称殿下许诺事成之后封王。第二，前朝玉玺的拓本，就是臣之前鉴定为非皇家正品的那枚。第三是什么？太后宫中的一名宫女供认，说殿下曾密谋假传懿旨，废除三皇子。全是假的。臣知道，但陛下连夜召见了三皇子和几位重臣，龙颜震怒。殿下，圣旨明日就会下，禁足东宫，听候发落。孤还能撑多久？最多7日。7日后，若没有证据证明三皇子构陷，殿下就会被废。7日，够了，你去查，把真相查出来。是。准了，去吧。文仁卿，是我。来晚了。白云观，千面阁的老巢。文仁卿，三皇子已经成功了，太子明日禁足，7日内废黜。你只需要把这道伪诏写完，加盖宝玺印文，一切就结束了。想说什么？你杀了我吧！杀了你，谁帮我写完这道诏书？你放心，你父亲我已经派人照顾了，只要你听话，他死不了。你写完之后，我告诉你一个秘密：当年废你父亲右手，不只是为了留住他的手艺，而是因为他看到了不该看的东西。你父亲看到了三皇子在太后宫中与一名宫女密谈，那宫女就是后来供认太子谋反的人。所以你们废了他的手，让他不能画画，也不能出去乱说。聪明，写吧。谢行，你会来吗？
阁主说了，只许一人来，搜身。哼，就这个，就这个。进去。千面阁阁主久仰。谢行云，你不该一个人来。放了他和他父亲，我替你圆这道伪诏。哼，你是剑师，文人卿的手艺加上我的眼力，这道诏书天衣无缝。放人，我带他们离开京城。哼，我凭什么信你？翰林画下院令牌，我若反悔，你可以随时来杀我。你不是来谈条件的，你是来拖延时间的。你带了兵？我没带，但太子的人，我拦不住。谢公子，殿下让我们听你调遣，拿下，阁主留活口。我死，他也别想活！动手！你没事。为什么？我说过，你的人，我要真的。先关起来，等我亲自审。是。他是我杀父仇人。放心，他跑不了。等你父亲的伤好了，我让他磕头认错。你真的会帮我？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千面阁阁主招了吗？招了大半。三皇子指使他伪造玉玺、伪诏、构陷之画，人证物证俱在，已星报陛下。殿下的禁足令明日解除。那位画家，你想要什么赏赐？赦免他之前所有伪造之罪，让他堂堂正正用自己的名字作画。准。翰林图画院谢寻春不是来求画的，是来送礼的。太子赦免你过往一切罪责，从今天起，鬼笔不需要再藏了。那我父亲？太医院方子，若能坚持用药和针灸，未必不能恢复3成功力。谢行云，这是我师父周明远留下的。他说，遇到真正懂画的人，就把这方砚送给他。翰林度画院缺一位画师，不是仿画，是真画。你愿意来吗？我愿意。三皇子党羽还在，我要你告诉我伪诏的完整细节。给我纸笔。黑袍人招了，日期是下月15，陛下要去镇郊行宫祭天。所以你要我写这道诏书，用来调出余党。我写，但写完之后我要亲手烧掉。我不想让自己的手艺成为祸害后世的工具。好。你要写什么？千面阁名单和计划。黑袍人在白云观砖缝里藏了一份，我扶你出去时拿到了。你……好了，要用显绘药水才能显字。药水配方，上次送你的兰竹图案款里写了。你从一开始就在布局。案款是我留给自己的退路。醋3份，平番1份，水5份，浸泡灵面，自稷自献。全了。父皇，太子勾结边将，私刻玉玺，伪造懿旨，此乃铁证。这是废太子立三皇子的诏书，从太子府中搜出。父皇，这是伪造。宣谢行云。启禀陛下，圣旨正面均无懈可击，但先皇有遗训，真龙诏书必有神迹。宫中圣旨所用灵面，经特殊药水浸泡，遇药水则背面显龙纹，
请赐清水一碗。取清水来。陛下请看，此诏背面有字，圣旨是假，但这份叛党名单是真的。你千面阁余党禁军副统领张怀远，吏部侍郎李文明，计划下月15趁陛下祭天，以伪诏废太子，立三皇子，逼宫夺位。你伪造，这字是你用药水变出来的。臣的药水只能显影，不能造字。陛下可派人复验，若有一字是臣所写，臣甘受诛九族之罪。全部拿下，三皇子革去封号。那背面名单真是千面阁魔主写的，殿下觉得呢？孤觉得你背后那位画师比孤想象的还要厉害。殿下，臣有一事相求。文仁卿父亲的手被阁主所废，请殿下恩准太医院为其父诊治。准了。怎么样？三皇子押入天牢，名单上的人全部落网，陛下不予追究，赏银500两，许你在翰林图画院挂单作画。谢谢你。太医院接骨续骨膏，太子亲自批的。谢行权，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？因为我答应过你，你父亲的仇我会帮你，他的手我也会帮你治。行了，别哭，你还有一幅画没落款呢。好。你来送我最后一程。这是我父亲的，你不配留着。你父亲的手是我废的，但我只是奉命。三皇子说，他看到了不该看的东西。你说的对，他还活着，而你会死。了结了。了结了。走吧，带你去个地方。你全都收藏了？不是收藏，是证据。从我追踪鬼笔第一天起，每一幅你经手的伪作，我都拿到了摹本或拓片。所以你一直在收集我的罪证？不是罪证，我在找你的案款。九幽渡魂图藏在石缝，江山设计图藏在山巅云雾，楚随风字帖藏在星字的最后一笔。每一幅你都留下了自己的名字。那是我唯一能证明这是我画的方式。我知道，所以我一直在找，不是找伪作，是找留下这些记号的那个人。文仁卿，我找了你这么久，不是为了这些假画，而是为了找到那个独一无二的真迹。你说我是真迹？真正的画师不会只在纸上留下真迹，他会在每一个经过的地方留下痕迹。你留了案款，我认出了你。这幅画是假的，但从今天起，它是我这里最珍贵的藏品，因为它是鬼笔留给我的第一道线索，通向你。珍宝阁那天，我袖口的松烟墨香，就靠那个。然后我查遍了全京城的磨坊，找到了你家门口的石榴树。你这个人真可怕。可怕的是你，一个人扛了10年，被逼着做自己最不想做的事，却还在每一幅假画里留下自己的名字。你在等一个能看懂那些案款的人。我等到你了。等到了。所以从今天起，不用再藏案款了，用你的名字画你想画的画，我替你提地。好。
翰林图画院新到的宣纸，给你带了几张。又是顺路。这次是真的顺路，太子想请你画一幅东宫瑞鹤图。那你呢？你想要我画什么？画什么都行，但落款要写上赠谢行渊。好。